来一百零，你现在是真的？没有，我要讲的是之前在委员会处理过，那个，但是后来要求司法院去做调整。你是说第几条？一样，刚刚61条的部分吧。59条之一还是61条？啊，对不起，这个是等一下61条的部分。好，但是61条你们没有提案呢。没有，我之所以没有提案的理由，是我信任那个时候委员会的时候，司法院说回去处理嘛。啊，可是我就看到这个在。看到民进党团提的修正动议就没有处不增定了，就不处理嘛？对了，就不增定。没有，61条，这样的、啊、院长，61条有啊，时间是大家的，他是新任他会处理是哪一个部分没有处理到，这样直接讲就好了。对啊，我就直接讲嘛。我们在委员会处理的时候，我就有请教过司法院嘛。嗯哼，就原判决足以影响判决重，足以影响判决之重要证物漏未斟酌。这怎么会是再审事由啊？这就是我的问题啊！所谓一般的再审事由，指的是说在判决以后有发现足以影响的新事实、新证据，这才是再审事由啊。那怎么会原判决就足以影响判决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那个是在判决确定前面的基准时点以前，证物已经存在，以为声明啦、啊，它漏未斟酌啊。那到底是什么样哪一个诉讼法理认为这个是一个再审的事由？就在委员会的时候我已经问过你们了。对的。啊，你现在把再审，你现在挂了两个审期，又要把再审事由放得这么宽。你如果之前只有一个审期，你把这个留作再审事由，我都可以接受。啊！你现在已经搞了两个省级了，然后你在后面的再审自由洞又开那么大，这我没办法接受啊！那我现在跟院长报告，我为什么没有提修正动议？是那个时候委员会讲过了，他们说他们会回去处理，可是我就后来发现没有处理啊。就足以影响判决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指的是在判决确定以前，以为证据是声明，法院没有认为不必要不调查，但是在判决理由当中却没有斟酌吗？他这种状况怎么会是再审事由？这个在我们目前这个民事诉讼也有了啊，民事诉讼也有啊，那漏未斟酌证物啊，在470条有规定的，就是在一定的案件下，它是可以漏未斟酌。不是啊，按、啊、你现在在讲的是不得上诉第三审的案件啊，他为了要去填补469条第六款判决不备理由。然后，所以才会在这个情况之下把它列为特殊的再审事由啊。但是跟你们现在这边就没有办法接轨啊，因为再审你要透过上诉救济还是再审来加以救济，在诉讼法的理论上面那个界限是很清楚的啊。你如果是事后发现的新的东西的话，那当然可以用再审嘛。那你前面如果有判决影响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指的是说。在前面的诉讼程序当中，他已经提了，法院认为没有认为不必要，但是却漏未斟酌，那这怎么会是再审事由？因为你没有给他再审，那就没救了，就这么简单了。那、啊、你不是有上诉吗？不啊，假设是在上诉审的情况呢？啊、上诉审不是法律审吗？对 啊，所以我就是说在。在整个事件里面，他是确实是有可能证据在里面，结果法官没看到。不是啊，如果按照你这样子写的话，那现在民诉的再审的事由要重新调整啊，不会只有在不得上诉第三审的时候才加这个再审事由啊。在你如果讲的这件事情，如果是可以成立的话，那你一般在民事诉讼法里面496条的再审事由，这个就应该放进去啊。这个你们再想想看好不好？好，63条先保留。他要回去处理是啥？这个第六款不要还是什么？还是是不要的？那就是看你刑诉有我们刑诉上再审的原理和这个有没有一致嘛？这个有没有问题？第六款不要有没有问题？
对啊，刑诉上面有没有这样子规定？等一下，第六款绝对不是一般再审的事由。什么是一般再审的事由？是第七款，发现确实的新证据足以应变更原判决。对啊，这个才是一般的再审事由。第六款，原判决就足以影响判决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绝对不是一般的再审事由，绝对不是一般的再审事由。在刑诉上面有没有这样规范？没有这个规范，在这里增加规范，有没有需要这样直接讲来？来讲清楚，而且简单明了了。这个。这样的一个立法例哈，在行政诉讼法273条、公务员惩戒法64条，第一项第八款都是类似的。好，来，公务员惩戒有几个省级？一个。对嘛？所以我刚刚就跟你讲了嘛，以前的条文为什么会写成这样？只有一个省级嘛。啊，因为只有一个省级，没有上诉制度的救济，你为了要配合用再审去加以处理，所以把再审的事由放宽了，做超越本来理论范围以外的放宽嘛。啊，我们现在不是架构了两个省级吗？啊，架构了两个省级以后，你本来再审的洞还不应该开的洞还放在那个地方，这个是我的问题。上次委员会就在讨论这个啊。上一次委员会讨论，这个是不是一个问题？可以直接讨论啊。上一次是三个省级。对啦。啊，委员会有没有答应人家这边要做处理啦？我们说回去研究了，因为啊，研究的结果是继续存在。因为工程会一审级有行政诉讼、民事诉讼、刑事诉讼三审级都有嘛。等一下，民事诉讼跟刑事诉讼就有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是再审事由，规定在哪里？421嘛，行政诉讼是273嘛，来来来，先看民事诉讼，你民事诉讼规定在哪里？496条第一项第几款？496条第一项第13款的再审事由，那个绝对不是在前面就已经存在了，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那个是上诉，权利上诉，把它划在以外第六款。啊，你说这个是再审事由？在哪里？拜托，497那个是针对什么？497那个是针对简易判决。二审确定的案件。对啊，那你二审确定的判决，你限于什么？不可以上诉第三审吗？跟这个结构应该很类似的，但是两个省级。497的是例外，那个是针对你在有三级三审的情况之下，为了因为你不得上诉，上诉利益没有超过第三审上诉利益范额，没有办法处理，去适用第469条第六款，判决不被理由或理由矛盾，因为你说判决有足以影响判决结果重要证物漏未斟酌，指的就是469条第六款的规定嘛。那只不过说立法者为了要限制第三审上诉，上了一个第三审上诉利益额，把本来存在的上诉事由变成不是上诉事由嘛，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才会把它例外的开成是所谓的再审事由嘛。那我现在的问题出来了，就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是在你们现在的可以上诉事由之上啊，这没有问题啊。就第一审职务法庭，他如果做的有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那你就上诉第二审啊！我已经给你上诉啦。啊，你怎么会？我已经给你一个上诉的事由可以上诉，判决确定以后，你竟然还可以用这个再提起再审之诉？怎么会有这样设计的？哦，这个可能还是有不大一样啊，就是说。刚刚委员提到，就是有这个事由，你在上诉审你已经可以主张，而不主张的话就会被排除。这个依照我们的修正条文的第一项的那个但书啊，当事人以依上诉主张或知其事由而不为主张，就不能够再用这一条。这我知道啊，这是再审的补充性啊，跟我们刚刚在讲再审的事由到底有什么关系？好，来，请周委员来。好，谢谢院长。我想，当然，黄委员他主要的一个着重点是在于说，我们现在这个职务法庭的制度，我们有就是变更到两审嘛。那你如果说再审的事由再放宽的话，可能会影响到我们原来要这个立法的一个目的。但现在就是说，在跟司法院确定，我们在行政诉讼部分，因为行政诉讼也是两审嘛。
对不 对, 对？就是二审跟三审。那另外在公务人员惩戒那边是一审嘛？就是说这个部分的立法政策我们去协调。如果你用行政诉讼来看的话，它两审、二审它的再审是有这样的一个是有这一款。但是如果说你从公务员惩戒，或者希望是说我们希望快点确定，然后它的上诉的这个门槛。既然给他一个救济的机会了，是不是这个再审的事由要放到这样子的一个条文？我想这是我们的一个决定啦。那但是如果说从行政诉讼来看，两审也有这个再审的事由，对。这个第六款有必要存在吗？那个协助设立也是一模一样的，因为这个当然是这样子哈，他再审就是说这个。确定的判决显然违背正义哈，你如果不给他救济啊，这个判决就觉得很不当了、啊。那有足以影响判决的这个重要的证据，那明明有那个证据在那里，有的话的判决都会改变了，那结果我们都不要理他，好像跟诉讼法的法理都不合，所以在各个层面都会有规定。各个不是啊，啊你如果要这样子讲的话，记得哦。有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这个是牵涉到正义哦，应该要给人家再审的事由。好，那讲清楚。那人民使用的诉讼制度，你是不是用这个标准？人民使用的诉讼制度，你根本就不是用这个标准啊。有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请你自己用上诉的方式来救济。再审只处理什么？再审只处理为判决基础。的重要基础有严重的违法或缺陷，指的是什么？指的是说有伪证、有伪造、编造证据，这个是最基本的事情。从来没有在处理说有足以影响判决结果的重要证物漏未斟酌。啊，今天司法院如果在这边要踩这个立场，要踩这样子哦，讲到说啊，这个牵涉到正义，牵涉到。那个公平正义是不是可以实现？这个一定要把它列为再审的事由的话，我的要求只有一个，没有关系啊。我们以后就用相同的标准来检验。好了，那刑诉四二一本来就有了嘛。刑事诉讼有啊，四二一啊，四百二十一啊。好，那这个你看一下，看清楚，本来就有重要证据影响这个判决。这六十一条，我们就照。照民进党党团跟司法院党团的，等一下，刚刚是在讲第几条？六十一啊，六十一条嘛，就是你讲的第六款的六十一条。你刚才讲的是刑事诉讼哇，四百二十一有吗？二十一条，我们是在讲六十一啊，你们是在讲审过了嘛？第六款，六十一条保留。好，那保留。那个，来，我们等一下，我们进行到，既然保留了，就不必再讲了啦。我们都保留了，因为那继续讲哦，会讲到十二点哦，啊，让大家去拜托都不要走啊。